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季杰。我之前曾经拍过一系列的新冠肺炎疫苗受害者的影片，那我今天又遇到了一位苏先生，他的亲人也是受害者，但是他却求助无门，就政府到底是怎么样子拒绝回应他呢？我就请苏先生来讲咯。我是苏先生，我住苗栗县竹南镇旗顶里仁爱路2201巷5弄42号。我的小孩子姓名叫苏进哲，去年5月16打了疫苗，打一剂莫德纳，在6月2号晚上被发现确诊，6月4号晚上就心肌梗塞往生。我对我儿子的死因存疑，我陈情了1年多，这个国家卫福部和那个医疗生技产业促进会给我一个鉴定报告，说我儿子调我儿子生前的病历，说我儿子生前有看过胸闷、心脏疾病，所以你要请救助金是不符的。我接到这个鉴定报告，我相当的愤怒，这个蔡政府官员为什么这样做？明明打了疫苗19天心肌梗塞往生，就是疫苗的问题，还在推卸责任，哪里有人鉴定用那个病历调我儿子的生前病历来鉴定？这一点家属相当不满。我的小孩子才35岁，我两老已经老了，那家庭的经济呢已经失去了一个支柱。我们这个政府官员跟他陈情1年多，他完全没有好好来照顾我们家属，我们相当的那个愤慨，对这个蔡政府执政也感到相当的震怒。一个小孩子往生啊，我们的大事等于这一些官员的小事完全没有关心，哪里有鉴定用这样鉴定的？打疫苗明明就是19天往生，还有什么好鉴定的呢？所以我们对这个政府这个施政相当不满。所以这一点我找个机会，希望说让那个全国民众能够知道，我们政府这样处理是不对的，对我们这个家属真的是很不对，没有人合理来照顾我们。我们要的不是说多钱，最起码说你能够照顾我们晚年的生活，给我们一些救助金，这样政府都做不到吗？所以今天我借这个机会能够把这个事情讲出来，这个政府应该不应该这样，对这个民众完全不理会，陈情也不当一回事，他这个鉴定我们完全不能接受，所以我借这个机会来跟我们社会大众来讲出一个这种经过，真的我民众真的很不能接受。我在那个外面也听到很多打了疫苗，身体发生什么症状，什么瘫痪，心肌炎的都我听很多了，但是我们这个政府官员、卫福部官员还是不承认他这个疫苗就是不合格，就是对人体有那个有伤害的疫苗，不合格的疫苗嘛。你没有经过长时间的研发，怎么可以让民众打呢？打出了问题你又不负责任，所以我今天愿意把这个事实真相讲出来，让大家社会大众更多人能够知道这个疫苗是不合格的，对某些人是会伤到身体，甚至于会致命的，会害了一个家庭，我希望政府官员能够呢尽快的给家属一个合理的合理的照顾，不要再推了，不要推卸责任了，我儿子哪里有这么刚好的事，他有慢性病早不去晚不去，偏偏打了疫苗才去，对不对？没有这个道理嘛，不合逻辑呀，你的政府的鉴定报告不合逻辑，没有，天底下没有这么巧合的事，我儿子偏偏打了疫苗才走，然后你政府鉴定单位跟我讲说这个跟疫苗没有关系，完全就是你儿子有慢性病，这个我们家属很愤怒，也没有办法接受，我在这边严厉的谴责我们政府，以上报告完毕。那谢谢我们的苏先生，我们希望政府尽快出来负责，不要再推卸责任了。